好意思哭。你连裤子尿了，你连裤子，你起来，你起来，不要再拦拦着，快起来，你起来，看我揍不揍他，不要护着他，护他我也揍。我们家狗狗到年底的话差不多6岁了，我们叫哈利，根本都没想过他俩的关系能处那么好。然后我们是狗子3岁的时候，我们这个孩子才出生的。孩子出生一直到现在，包括现在，我们家狗子和孩子从来都没有分开过。狗的寿命嘛，一般都是10来年吧，就想着，他俩在美好的，就是在小时候一起陪伴长大是比较温馨的，然后也是记录我们家狗狗以后，万一狗子不在了，然后给自己留个念想。